就打哈欠了，快睡着了。鬼岛的观众数吊打其他台，我想一下，好像没有自由新政的，哎、欸、有啦，只是不多自由新政的在 Twitch 开台嘛，很多都在那个啊，FB 开。好可爱哦，这个好可爱哦！我今天聊天室给你们看啊，这个，你们看这个，你们看这个，这我在工作室看过，我觉得很可爱。啊，可以叫人们打，你就可以看。不是，你这个就是没有 RP 规矩了啊，你不能擅自这样子啊。你现实有办法叫人，医院的人叫你们俩互打，然后带你们俩去医院吗？不行啊，这样就违反那个啊，现实 RP 啦。拜托，如果真的像你这样讲的话，医院早就是最好赚钱的职业了，好吗？医疗包不用钱，再加上，我们只要有两个医护互打，我们就可以赚钱了。诶，我们打赢的人有1200可以拿，打输的人就是要那个啊，也不用赔钱啊。不是啊，我贴的这个我就当不了背景啊。我刚刚也是贴 GIF 图在那个啊手机上面啊，可是没办法啊。这可以吗？我用咯，感觉我也觉得这个格式可以啊。手机背景，OK，然后一二三，不行，你看被霸凌。我看到一个好贱的哦，等一下我贴给你们看，很地狱哦。这个我没有笑出来，我只觉得干怎么会这么贱？来来来，这个，啊 等一下，我看到一个，哇，这个我很难不笑出来。来来，我分享给你们看。来，哎、欸，我是啊，我贴错位置，等一下，我要贴这个位置。同一个猫猫的图片后面有 GIF。同一个。猫猫的图后面有 G 点 GIF，所以我要打点 GIF 吗？那这个我要改这个，等一下，手机背景没有，刚打点 JPG 都没用啦，GIF，OK，一样啊，你打什么都一样啊。我手机就是没办法有背景啊，我觉得这个要不笑很难呢、欸，直接下地狱了哎、欸 欸，不是我发现他那个网址交错的有问题耶、欸，他不是上下交错的、欸，他有一些是直接就是类似就是。太懒，不想要交错，直接就是一排整个过去，然后到下一个才交错的。我刚刚仔细看一下，你网址先贴上来看哪张？哦，你是说我想要贴的吗？
我等一下，我去贴一下。你要帮我用是不是？你会用吗？你会用的话，麻烦你了。想要贴可爱的图片上去。问一下哦，我要贴这个，那我后面要加什么吗？我只看到你贴迷你米，你要不要小窗我啊？你要不要私讯我？这个就是你刚贴的，哼，然后呢？只是测试看看，那你就是私讯我啊。影片。影片也可以啊，哎，这不是 GIF 哦，好吧，我等一下哦，好，那我先随便贴个图片给你，等我一下哦，我传一下我的图片，我看有人都有动图可以贴，来，我要用这张，然后我后面要加什么吗？你把需要贴的直接复制私讯我，因为我的台只有管理员能贴网址。哦，我试试看哦。哎，为什么我的图跟你的网址跟我的网址不一样啊？奇妙。讯息。填背景。哎，有哎，你怎么办到的啊？我传好几张上去，没关系啊，有，哎，至少有了哎，哇，你太猛了吧，你要看当网址的网址，你说像这样吗？我看一下哦，哦，可是我问一下哦。为什么你贴的网址可以有什么 i 点 imgu 啊？直接下载链接，哪里有直接下载链接？说下载帖子吗？所以我是要加个 IMI 就是，也不对啊。我来研究一下哦。你点图片右键网址，哦，图片右键网址。你点，我对图点右键复制连接。哦，复制连接哦。复制链接，我只有复制图片位置，哎，是吗？还是点复制链接？看一下哦，是这样吗？新分页开启图片。是不是我卡到音啊？我贴出来的就没有 i 点 im 啊？可是我。我贴出来的是这个网址哎，你看到我现在看我实况画面哦，脚掉啊，拜托，哇，
我卡画面了，我要关游戏了。当然，哎，好神奇哦！为什么我不行用，你们就可以用？我对图点右键复制连接就有 i 点 im 啊，那为什么我没有？等下不对啊，你对图片。右键复制连接，哪里有复制连可以复制连接可以点啊？哦，复制连接网址吗？哎、欸，有，感谢，那我要换手机桌布了。噔噔，哎、欸，感谢，我终于会换了，我可以教人了。你好棒，我给你当5分钟 mod，看你要砍谁都可以。没有，没有啦。感谢你，不然这个困扰我好久哦。嗨，哎，昨天看那个堕胎的啊，那个堕胎的，我真的想骂小福，妈的，把剧情拉那么快。我还没真的全部复习完啊！我还要看那些什么之后啊，要就是堕胎完之后需要注意什么，或是堕胎过程要注意什么，我都还在复习。他就在那边给我，哎，你就现在用啊，那个拖越晚越危险呢，什么之类的。哇，你是不用给人家心理准备哦，就像人家看牙医，你只是觉得你牙痛而已。然后以为是补补牙什么都好了，结果医生突然跟你讲说这个牙齿要拔掉，你当下会说马上拔，还是让你回去想一下再拔，对不对？哎，对，我要画这个，手机桌布，背景图片，OK。有啦，好了，我们可以看着这个画面挂网了。当医生就要强一点，不是？重点是，你不觉得昨天小夫真的很像他自己亲身经历处理过吗？他感觉他就是害人家堕过胎啊，都知道那些流程该怎么做，对不对？而且我昨天真的是。一开刀结束之后，我真的是爱上开刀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开始也觉得有点嗜血，我觉得我渴望鲜血，我渴望鲜血在我面前杀的感觉。那边我没跟完整版跟刀，没关系啊。那个我一刀劈下去，我昨天去补那个小猫的 VOD，我砍下去瞬间，它直接骂我干你娘，快笑死了。哎、欸，禁止抽烟哦。这边禁止抽烟哦，请去别的地方抽。怎么抓我？哦，你说木瓜哦。老板画面。哦，好，等我一下。感谢。来，我们可以看这个画面了。那只狗，那只狗。哇，这桌布满分。啊，自己再画个桌布好了。自己鬼岛用的桌布啊，对，我手上都是血，然后那谁小五是恐血症，啊我是渴望鲜血症，我上瘾了，糟糕了，我渴望鲜血。哇，真的。我真的是久久难得画了一次这么好的图诶，真棒！我们来看这个，有时候这个真的是很北西，很好笑啊。那、啊、这我就看不懂了，换下一个。还、啊、是什么？
哎，我好久没喝可乐了哦。等一下啊，如果有出门去买一瓶可乐来喝啊。哇，这个捏捏，噔噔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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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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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他有连接推特哎，可是我自己没有推特啦。哎，这个小短片也太长了吧？哎，他要干嘛？要脱衣服哦，我会划开哦。Rock you, rock you, we will rock you。哎、欸，会不会有版权呐、啊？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啦啦啦啦啦，完了啦，这一定有版权呐、啊欸，虽然很好听。那这个我是不是要那个跟 YT 申请说，这个不是版权歌，这个是版权。这个不行不行，有版权，我要换掉。这很好听，他、啊、在干嘛？他是白痴吗？他割掉哦？他干嘛？我看不懂。他刚拿笔画上去，然后嘞，干嘛？嗯，他拿了什么东西？拿钞票嘛，啊，然后嘞，他拿一张笔画过去啊。哎、欸，我看不懂哎、欸，是因为毁损国币吗？假钞？就假钞而已吗？我觉得好像没什么笑点啊。我也看不懂，就假钞哦。好啦，我们看，怎么又是这个？换掉，换掉。哦，没有了哎、欸，今天的好少哦。好吧，没有，我们来看那只狗。它上面写说，它被抓因为用假钞，它可以假钞被发现吧？哦，看不懂英文啊！哇，你好猛哦！啊，我要去换衣服裤子，我们去换，我要去挑一件。开启救护库，我要去换衣服。得加布。如果我不上传 YT 啊，其实我也是会一直播歌在听的啦。但重点是为了赚钱，无聊跟赚钱要选一个，要么他死，要么我死。我选择他死，我不能我死，我不能穷死。要来倒可乐了，啊，你都喝百事还是喝那个啊，可口啊？外套类型，哎呦，这个不行。
外套、贴纸，贴纸可以留着嘛？然后衣服、logo 可以存着嘛？然后为什么显示是坏掉的贴纸？贴纸，刚刚说20，找一个好看的。不是找不到衣服，T 恤吗？是啊，哦，那个啦，手臂，感谢 follow，挑这个好了，哎，我想找那个有没有厨师的围兜兜啊？这不是很棒吗？哎 欸，好可爱哦！我想戴这个哎，只能绿帽，帽子类型换一个好了。医护的帽子，22122。定那就厨那个啊，厨师的头，然后什么适合医护的啊？哎，这个好了。然后96，你是说这个哦？不然我真的也很想戴这个啊，超二的诶，我超喜欢的诶，这个。动手术要戴这个才对啊。叮，哇，先这样好了。要保存房地产吗？取消。你们有谁去吗？有这两单位置是一样的，钢铁人好像去了。哦，好的好的。你要去啊？你要去，我去都可以。没有，我在换衣服。啊，那我去，我去。好好好。我们继续跳。对啊，很帅欸，喜欢。来饿一点。还是可以有个性一点，戴这个。墨黑的啊，有欸。还是我戴这样子。坏风，鞋子，挑个黑的鞋子，不然我们躲在草丛会被发现。啊，就这个，这就是我们的新的上班制服，赞哦！有啊有啊，鞋子换好了，这样我们就可以躲在草丛，不会被发现了。不行，我觉得太黑不好哎，我
改天再来换好了。我还是再想一下啦，那个头盔我很喜欢，我还是喜欢黑漆麻乌的，不是黑漆麻乌啊，这种二二的感觉。我是一个喜欢有特色的男人，还是想想。哎，这位机车你没事吧？哦。必须在车辆或车子附近起来。哎，我这样看起来好坏好帅哦！看，我好帅哦！我是个小坏坏，走喽。哎啊，怎么又有啦？哎哎，等下等下等下，他会自己走，他会自己走。这摩托车会自己动，我刚没有控制，相信我。有鬼！嗯？你看，无法删除车辆，这谁的啊？谁？哎，我跳不了车，等一下，这谁的车啊？会有人撞车在这边？不对，这应该是有人的车啦。起不了啊！这应该别人的车啦，我们不要动，对吧？啊，我手套要去换掉颜色，可恶。不行，我觉得这样全身黑有点奇怪，然后做坏事。不行，我觉得裤子应该要改牛仔裤或什么的啦。这个太黑了，看起来我走在黑色背景只剩下手跟脸了。在那边发生什么事情？我还没系安全带，我心脏真大。嗯，那这单我去哦。你要去是不是啊？好好好。啊，楼上啊，桥上啊，好还没衣好服，好好，喂。干什么？给我指在下面啊！丢脸！我来了，我来了，我来了。医护在哪里啊？哎，没看到我吗？
哇操，胖子，没那看好像到是我们的问题耶。啊？是你的问题啊。你有看到吗？我在车上立马睡个觉回来。你要骑他的车跟我去医院吗？胖哥哥，我不知道哎，没有没有，你要跟我哦，走啊！那不行了，不行，哎，他还笑了，等一下。好好好好好，你现在要去医院了，我们等下把车送过去。好的好的。OK。后面有安全带，记得传，记得带啊、哦。有。在忙。啊，请问你刚刚发生什么事情啊？我被胖哥哥拿枪扫射了，还是大把的。哈？真假的？对啊。走了。好好好好好。啊，你身上确实有枪的弹孔啊，那等下可能要带你对去手术室帮你把子弹取出来啊。呀、啊，那个，好啊，要记得医药费找胖哥哥拿。好的好的，没问题。啊，你要记得叫他付啊。看一下，弹孔，枪伤三你处要八。抬我去医务室吗？好，你等我一下哦。来，你可以下来吗？我们坐轮椅过去。又怎么的？胖哥哥啊，他拿枪射我啊，我不知道为什么啊。怎么啊？你没有问他啊？他说我是鬼啊，什么通明人间，然后我就被射倒了。哇，他赔偿了啦。可能要再注意一下哦。哎，等一下。啊，等下可会帮你麻醉啊，帮你取出子弹之后，你麻醉完之后手术就结束了，然后子弹也都取出来了。那这边 OK。请上。我在动手术。那你这个麻醉药，完了，我卡住了，我要去海啸一下。有了。好好好，那你躺好，麻醉就等下就开始了。我又可以杀人啦！你等我一下，我海啸一下，我东西拿不出来，好。怪怪的，怪怪的，好，等下去，我等下去。我也被我海冲走啸了。了，对，啊，大家都被冲走了。因为我刚刚打开不了东西，就直接冲走了。
没有，他现在身上有多处弹孔啊，一个弹孔可以多收一次钱，啊，就说你身上有三个弹孔，然后这样收你8700块钱。我又可以开砍咯。这个游戏就是你要进去扮演 NPC 啦，这个反正就是你要演一个人啊，这个人就是不能是线上模式那种感觉，你不能从高速摔下来啊，或是直接用车去开始撞人，这个就是你现实的人，你不能就是可能在路上乱打人、乱砍人、乱开枪啊这种，反正就是角色扮演啊。好诶。你现在还有意识吗？那我开始动刀咯。你还有意识哦，好，我再帮你麻醉一次。没事没事没事，现在麻醉了。那我现在就帮你划开伤口，然后取出第一颗子弹咯。啊，你的左手有一颗子弹啊。那再就是胸腔附近有，还好没有伤到肺部跟心脏啦。那你身上总共有三个弹孔，稍等一下，我还在帮你把子弹取出来。没事没事，你应该现在没有感觉。等一下我帮你输血，因为现在医院刚刚大家都被冲走，只剩我一个人，稍等一下哦。那你等一下有要子弹做纪念吗？ Yeah, 好，好。好了，差不多了。我刚刚说左手还右手？左手嘛，好。那你再躺一下，那我跟你讲一下，就是我等一下在你左手绑个三角巾，啊，你的都没有伤到重要器官啊，所以吊那个住个院吊个点滴，按时吃药就好了。那等一下再联络，我再联络胖哥哥啦，那就没事了。好，等一下我接你出去哦。Hello.
走吧，我好像不知道谁。啊！这次的。没有没有没有，一开始痛，麻醉的阶段痛而已，没事没事。跟我讲啊，那台车一定借你的、啊。没有，我就是想说去银行一下而已。是我最近他妈的偷车贼越来越多啦，已经不止南郊这个集团啦。刚是南郊先看到的 啊。这个算是有点侵入性的治疗，我是要放点音乐啦。家福你怎么又来了啊？什么叫做侵入性的治疗？我刚做完拔子弹的手术。哇，帮你打营养针跟吊点滴哦。胖哥哥也来了、啊，我们的事就一笔勾销算了啦。我刚才已经帮你教训过胖哥哥啦，你不要在那边报警啦。刚刚听到警察说你报警啦。没有，我没报警。来，我放音乐，我做点。这个轻微的，我放点音乐就好了，不需要搭配。那个警察局阿福说，不需要搭配服装的部分啊。在那放风吹，哥哥，刚刚那个枪法怎么样？牛啦，牛啊！你的车怎么那么烂啊？一上车就坏了。我原本就坏了，所以我才来找黑阿福。对啊。有没有要吃三杯胖哥哥的、啊？唐武，你这样开枪杀人不太对啊！一神战行怎么能容纳你一个这样的一个杀人凶手啊？有人去吗？有人去，我去哦。偷车的。我们在医院处理事情。太大声了啦，音乐。是啊，被偷车也不能杀人吧？你知道被警察知道很大罪啊。就算他偷你车，你也没办法去杀他、啊。就是我的生命啊！胖哥哥，坐好了啦。我的全身财产就是那台车啦，偷我车跟他妈的杀我父母一样严重啊！哎，这个三杯胖哥哥有没有吃？吃你个头啊！多少钱？快啊！三千。啊？啊？什么哈？你说多少？500，没啦，我借你钱，我最后再还了，先不算。哦，哇，我每个人都欠你钱啊，我操。胖哥哥，你欠最多啊，你欠100啊。今天的好了。哎、欸，那位病人说医药费是你要处理是不是啊？他多少钱？8700，因为身上有三处弹孔。我没听到啊。我听不到。要不要住院一下，帮你看耳朵？你是开无线电？哎、钢铁，钢铁、你们家学弟是开黑店的，是不是啊？8700？没有啊，我跟你讲，医院现在都开这种的啊。医院我每一次进来听到都是7000-8000起跳的、啊。现在医院比那好啊，我叫修车行讲，以后医护修车都拖回去修，然后开个87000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没有，我是按照单子上面看的啊。真的吗？真的。真的假的？真的啊。一副公告，有个公告你可以看一下。枪伤比较贵啊。真的是黑店呢。叫你要开枪。哎，啊你陪我要不要把你自己爱乱开枪。胖哥哥帮你把钱付完了啦，啊，你点滴掉完就出门吧，就可以出院了。啊，只是你的左手暂时不能使用咯。好。不要躺多久？躺在一分钟吧，点滴也快掉完了。OK。好。简讯量过多嘞，等一下我删一删，删除所有对话，好，空了。
衣服制服没有，这是我们挑的。我觉得不扎衣服比较好看啊，可是这样很像修车工啊。不会啦，大男人都怕什么打针？你们医院换制服、啊？没有啊，就是，对啊，就是换个咯，换个衣服，不然每天都穿蓝色的。他怎么穿的很像黑帮的？很帅，对不对？没有啦，那帅啊，我以为穿制服啦。我以为我像修车工啊。戴那个面具就像个黑帮的、啊。没有啊，这是氧气罩、啊。你找张床躺好啊。谁啦？他刚刚身中3枪啊，在休养。这么严重，刚刚有枪战哦。胖哥哥不小心开枪打到他。哦，胖哥哥最近很火爆呢。我来帮你擦酒精消毒。好的，好的。我被骂黑店了啦！我没有乱开单啊！我跟你讲哦、喔，来，我要念哦、喔。刚是8700吗？枪伤2处4600，3处8700，然后严重枪伤步枪28以上哦、喔。他刚刚说是大把的枪哦、喔，28以上其实要收17200块钱，但是我只算他是普通枪伤。好了，这样。费用是1500啊。这边有个严重步枪28或是散弹枪伤害，17200块钱、啊。全身大面积烧伤，听秘密，23700块钱。便宜的了。哦，我这样需要躺吗？还是不用？不用啦，你只要回家。对啊，我不能凶人啊，我就是一个好人。没问题，那我跟你去柜台吧。我帮你把点滴的针拔一拔喽。动物品。院长已经几天啊？4天没上班了啦。好了，那你醒来之后就可以出院了。哎、欸，我还故意没有讲说你右手不能用，他右手如果放开的话，油门就不见了、欸，哎，就不能吹油门了、欸，哎，我真的算很好心了、欸，哎。不行啊，如果是胖哥哥抬的，一定会觉得啊，这个就是黑店啊什么的，开始狂飙一堆。那、啊、你小心点啊，你车我停在外面了。好，谢了谢了，拜拜。我刚刚有传那个我画的图给你看了，有我有看到，哦，很厉害呢。你很会画画呢。嗯，还好啦，骗家骗家。我刚刚才研究好把自己手机桌布改成自己的画。真的、哦、这么厉害哦？对啊，手机换到现在第一次会换手机桌面。好啦，要出门啦，慢走慢走。好哦，拜拜。拜拜拜拜。哎、欸，我需要绷带。谢谢。看免钱的，不没有也不到免钱啊，反正小关会给那个阿花钱啊。慢走。好。来玩钱。医院又要还你了。医生，外面有一个装到垃圾桶的啦。谁啊？你赶快去救他啦！谁撞垃圾桶？好像
一个很棒的修车工叫腐女啊。那他直接撞你们子母车啊。对啦，我啦。来了，医生来了，你撑住。姨父，你在干嘛？赶快救人啦！我看不到人啊，你可以帮我抱他吗？啊，滚开，滚开！啊！有了，有了，谢谢，谢谢。啊、哇，你腿上都是血。我刚。等一下，你的脸、你的胸部、你的腿都是血，怎么会这样？Oh my god， 胸部都是血啊，不行啊！要去看一下，赶快送他进去啊！我要来找小哎、欸，医生你干嘛？他不能走路啦。哦，你说你来找谁？当然。啊、哦，我怎么了？对啊。你是骑摩托车吗？我刚刚出车祸啊，想说找你包扎一下，啊、结果出了更大的车祸。好，你可能要住一下院了。